来，现在跟大家介绍一卡32公升的冰箱，它是一卡基本款的冰箱，蛮好用的。这一卡刚好你要吊石吊也可以，船吊、小高高也都可以用啊，一支吊也可以，都是非常的方便。那它这一卡冰箱，它的保温度大约在76个小时。那它这一卡冰箱呢有2个颜色，一个是红色，一个是蓝色。2卡的款式都是属于同一款，它们这个也都是可以用双开的方式，去做打开。但是这一款的就是这种的就比较特别一点，它就是没有做安全锁的设计。哦，那它一样也有泄水孔，在这里，泄水孔在这边。转开它的泄水孔其实很简单，一转它就掉了。那锁起来的时候也是一样，相当的简单，一锁一卡就好了。那这一款也是非常实用的冰箱，如果有兴趣的朋友，赶快私讯我们的小编。